刚讲的这个是线性精度，走直线的线性精度，啊，但是都要搭配我们所谓的雷射干涉仪才能做量测。然后再来是这是什么？这叫做热影像仪的一个分析，哦，但是这是针对工具机的哦。像我们现在去卖场，哦，尤其是去哪边？我们进出哈高铁站啊，或者是我们比较常遇到的，就是你如果有去高速公路去休息站，